欧洲北境，芬兰的千湖之地，岭南。穿过积雪深厚的北欧丛林，聆听松树静默。站在26亿年的岩创上，放眼眺望，冰湖映衬，浅浅深深，1000种蓝。夜季清晨傍晚，在皮耶里宁湖边遛狗，生活读书，装点生活。这里的我们不用急于表达，安静有一种能量，内敛是一种。如风雪中静默的冰岛马，如冰火之间这片冻土领袖，如分别时分浅蓝色眼中涌出的热泪。从利克兰到提罗尔，从芬兰到奥地利，我在欧洲等你。